原标题：1902年的上海滩，街头小贩杂耍艺人和百姓劳作的场景。珍贵祖图：61902年，上海周边的农民在织布。JPG 71902年，上海在锯木头的两个中国工人。JPG 81902年，上海卖热水的开水房。JPG 91902年，上海山东路上推独轮车的小贩和行人。JPG 101902年11月，上海表演中国杂耍的民间艺人和围观的人。JPG 111902年，上海周边农村洋麦子的中国女性。编辑及图片翻译：晋华努学社青年会会员黄岩。JPG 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